看一下这2天秀了什么表，天梭海星防水300米，是一款非常不错的入门级的潜水表。关键啊，它的盘面更不错，绿色的，跟今天的大黄金很像哈，一片绿油油啊，看着有点心烦，丢一边。凯迪亚金表玻璃破了，换一个玻璃，然后呢做个机芯保养。告诉大家一个小秘密啊，大部分的手表啊，它的表径都是蓝宝石的，而且没有鉴定点，换一个普通的蓝宝石表面即可，性价比呢比较合适。浪琴博雅也是一个金表 18K 金的，做一个机芯的简单保养。买金表的表友还是比较明智的哈，因为金价涨了，两者呢形成鲜明的对比，一个绿油油，一个黄灿灿。看一下这一只美度贝伦赛利，它是金色的，不过这只表呢是镀金的，不是 18K 金。时间长了表带呢是会褪色的哈，但是也不需要担心，重新镀一下就跟新的是一模一样的。这只表呢就是表友啊寄过来重新镀金的。然后呢，这一只很老的一只东方双狮手表，手表呢虽然没有太大的市场价值，但是有纪念意义，修复好呢留着纪念也是非常不错的。还有这一只浪琴视力跳，别看这只表啊是浪琴表，工价呢并不是很贵，但是它很复杂，零件很多，修起来呢比较繁琐，还是修我最喜欢的劳力士吧，又简单，售后又少。这里呢还有一只劳力士，对比起来大家看一看，能看出来吗？一个是李逵，一个是李鬼。告诉大家一个分辨的小技巧啊，正品的表带呢，它黄色的是 18K 金，时间长了会有点氧化，会发乌。远远的看呢，如果啊它的表带发乌，可能就没问题，太亮的话可能就是有问题的哈。还有一些就是一个美度，一个帝舵，还有一个老梅花，还有一个浪琴表，大概就是这些了。这2天是勤勤恳恳修了不少表，但是没用啊，都白干了。因为市场上寄出了一个绿色的深水炸弹，这可是我偷偷买的，万一被我家的第一巴图鲁知道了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表友们有没有什么好的办法替我解解这个困难啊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一下。